守住这个阵地，这是雀山的一个高地，易守难攻。刚守完又撤，鬼子这几天的动静可不小啊，至少增派了一个大队的兵力。怕他个球，他多来几个，老子就多收拾几个。慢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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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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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炮火。
你自己也不吃素的，潘阳，小心点。 准备。